，cos 假发进入了新时代。刷到外网博主看同事头发少，于是用 3D 打印给同事定制了一款动画风格的假发，并且它还是磁吸的，完美贴合头型。虽然不像真发，但是更像精致的娃娃了。远远看过去，立体的五官加上2次元发型，整个人动漫化的感觉。这下真可以说，还有他那雕塑般的头发，毛娘姐也是迎来了属于他们的珍妮机。之前也有博主用 3D 打印制作蛋糕质感的假发，成品出来真的惊艳到了。有一种超越现实的童话感，这种假发不仅好打理，而且还很轻。很多小宝担心会不会很重，其实调整好参数填充，整体重量差不多400克左右，上头也完全不会觉得重。虽然可以不用再耗时耗力的打理假发，但真的卡建模卡经济啊。